是侠客们通过多年苦练而练就的能力，可以在战斗中大幅增加自身的招架几率，提高生存几率。每次受到攻击时，定力均会降低；少数技能拥有大幅降低定力的效果。如果被这类技能打中，定力将迅速被击破。使用破定技进行两三次打击后，对手的定力将降为零。在此之后的一段时间内， 对手都无法进行格挡，且更容易被击倒击飞，定力将随着时间缓慢的恢复。所以，当定力被击破时，应尽量采取策略来规避并脱离敌人的攻击，牵制敌人，拖延直至定力恢复。在游戏中，较为强力的 NPC 也都拥有定力，使用破定技快速击破他们的定力，才能有效造成控制和伤害。 玩家使用轻功需要消耗内息，内息随时间缓慢恢复，脱离战斗后恢复得更为迅速。轻功在战斗中至关重要，微风拂柳可以用于在倒地状态下快速起身并翻滚脱离敌方攻击范围。阴阳穴可用于在浮空状态下调整身体，快速脱离控制。飘雪穿云可用于快速拉开距离脱离战斗， 也可用于向目标快速冲刺，配合空中释放技能而形成一波打击。但若对方使用暴月金风进行反制，就会被击落并且一段时间内无法再次使用轻功。由于内息的限制，一场战斗中能够用出的轻功较为有限。如何有效地使用内息，是玩家战斗的一个重要技巧。 游戏中很多技能具有连击效果，连续按键可以造成逐渐提高的伤害。如何完整地释放出连招不被中断，是输出伤害的重要技巧。部分技能具有可在跑动中释放的特性，使用此类技能时不会中断当前的移动走位。还有部分技能则具有可在空中跳跃的同时进行释放的特性， 能使得攻击更为出其不意。使用饮血技终结精英头目级 NPC， 可以为自身恢复一定血量。使用这一技巧，玩家可在 BOSS 战中获得更强的生存能力。短时间内连续打击敌人，可以累积连击数，连击数越高，获得杀意的效率也就越高。 玩家可以消耗部分杀意，开启无念，摒弃一切干扰，与当前敌人进入单打独斗的忘我状态，已可以消耗全部杀意，发动震撼武学，造成极大的群体伤害。袁和平指点下的天涯明月刀，形随意动的战斗风格，就是依靠着这些严谨的设定，一点一滴构筑起来的。 电影网游新艺术，这就是武侠。定力是侠客们通过多年苦练而练就的能力，可以在战斗中大幅增加自身的招架几率，提高生存几率。每次受到攻击时，定力均会降低，少数技能拥有大幅降低定力的效果。 如果被这类技能打中，定力将迅速被击破。使用破定技进行两三次打击后，对手的定力将降为零。在此之后的一段时间内，对手都无法进行格挡，且更容易被击倒击飞。定力将随着时间缓慢的恢复，所以当定力被击破时，应尽量采取策略来规避并脱离敌人的攻击，牵制敌人，拖延直至定力恢复。 在游戏中，较为强力的 NPC 也都拥有定力，使用破定技快速击破他们的定力，才能有效造成控制和伤害。玩家使用轻功需要消耗内息，内息随时间缓慢恢复，脱离战斗后恢复得更为迅速。轻功在战斗中至关重要，微风拂柳可以用于在倒地状态下快速起身并翻滚脱离敌方攻击范围。 阴阳穴可用于在浮空状态下调整身体，快速脱离控制。飘雪穿云可用于快速拉开距离脱离战斗，也可用于向目标快速冲刺，配合空中释放技能而形成一波打击。
但若对方使用暴虐金风进行反制，就会被击落，并且一段时间内无法再次使用轻功。由于内息的限制，一场战斗中能够用出的轻功较为有限。如何有效地使用内息，是玩家战斗的一个重要技巧。游戏中很多技能具有连击效果，连续按键可以造成逐渐提高的伤害。如何完整地释放出连招不被中断，是输出伤害的重要技巧。部分技能具有可在跑动中释放的特性，使用此类技能时不会中断当前的移动走位。还有部分技能则具有可在空中跳跃的同时进行释放的特性，能使得攻击更为出其不意。使用饮血技终结精英头目级 NPC 可以为自身恢复一定血量，使用这一技巧，玩家可在 BOSS 战中获得更强的生存能力。短时间内连续打击敌人可以累积连击数，连击数越高，获得杀意的效率也就越高。玩家可以消耗部分杀意开启无念，摒弃一切干扰，与当前敌人进入单打独斗的忘我状态，亦可以消耗全部杀意发动震撼武学，造成极大的群体伤害。袁和平指点下的天涯明月刀形随意动的战斗风格，就是依靠着这些严谨的设定一点一滴构筑起来的。一群蝼蚁，难解孟家冤魂。谁？真可怜，你的命还不如一张图谱。血玲珑，你夺我图谱，杀我门人，今日我定将你碎尸万段！我好怕啊！替你好好保管的。这又何必？什么人？蔷薇剑，你是燕南飞？正是在下。拿出来吧。图谱，你来阎王殿拿吧。宁愿死也不交出图谱啊。少侠，请来殿前一叙。